由鼻子吸气，嘴巴吐气。鼻子缓慢吸气，约3到5秒。1、2、3，再经由撅起的双唇缓慢吐气。1、2、3，每小时要深呼吸5到10次，让肺部重新扩张。翻身，用双手去扶持重来，缓慢的翻身。若吞咽困难或者卧床以及罹患肺部疾病的患者，需在翻身后进行背部叩击，手持拱状，由下往上，请勿拍到肾脏位置及中间的脊柱位置。每个位置停留5分钟。另外，在饭后1小时，请勿平躺及背部叩击。每2小时翻身及背部叩击。肺泡像气球，麻醉过程中会因为麻醉药物的关系，使肺部扩张不完全，而造成肺部塌陷问题。尤其是罹患肺部疾病，例如慢性阻塞性肺病、气喘，或者您有吸烟，或者年纪比较大，65岁以上，或者罹患心血管疾病，例如高血压等，还有手术时间比较长，超过4小时的病人，请一定要确实的做深呼吸、咳嗽哦。